请收看《维新世界》，天下一家亲。接下来我们请台北大学工行系助理教授陈耀祥博士致贺词。敬爱的教主王禅老祖师尊，敬爱的我们的宗主火源禅师师父，林部长及夫人，我们曾台长及工作团队，我们功德基金会的秘书长、各位副秘书长，还有我们在场的贵宾、各位贤士同修，大家早安，阿弥陀佛。很荣幸呢，今天受邀呢，来参加我们维新电视台这个用心看台湾呢这个1000集圆满的庆祝活动。今天参加这个活动呢，让我觉得非常非常的高兴。大概在我当年要去德国念书的时候呢，师父就交代我要学传播法，所以我今天后知后觉知道说这个是师父的安排。当年后知后觉才知道说，我们老祖师尊呢是传播学的鼻祖，这个在我们一般教科书里面都没有写到。今天呢，师父呢讲了非常多的我们以前我们都不知道的，像说《黄帝内经》也是我们老祖师尊传下来的。那我们传播界呢，这个也是老祖师尊传下来的。我在德国呢学习传播法，了解到说传播的力量。各位都知道哈，西方人以前呢是落后的东方，落后中国非常多的。可是后来为什么后来文艺复兴以后？他的文明的进步会 领先全世界。我自己常年研究的感觉，还有我自己常年研究的结果，知道西方文明为什么后来在全球会领先，最重要一个东西叫做观念的改变。所以我们在常常念书的时候都有提到所谓的文艺复兴。那观念要怎么改变？观念改变最重要的就是传播。也就是说，除了要有所谓的刚才师父所开示的，要有内容，要有所谓的人力，要有经费以外，最重要就是要有工具。所谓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非常荣幸的，我也能够小小的参与到用心看台湾的节目的一小小部分，分享我一些人生的经验。我们今天的世界呢，是一个所谓的资讯通讯的世界。我们维新电视台呢，作为中华民族呢，大概有人说5000年，有人说7000年以来，也是全世界第一家专业的唯一的所谓的风水易经风水的专业电视台。在这个所谓的充满竞争的资讯社会里面呢，能够呢这个把我们的易经风水妙法整个传播出去，这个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刚才师父开示的时候特别提到，办媒体呢是一个所谓非常烧钱的工作，办媒体呢也是一个非常所谓的辛苦的工作。我们台湾呢，自从媒体开放，自从民主化以后呢，
媒体的竞争非常非常的激烈，所以呢，很多呢走偏锋，所谓新三社的这种内容呢，非常非常的多。我个人呢，在学校服务，也在外面呢，也很担任所谓的电视学会的咨询委员，担任所谓律师工会的担任所谓卫广工会的咨询委员，可以看到我们人民呢对所谓媒体的要求，对媒体的失望。那我们维新电视台呢，就像在这个芸芸众生里面一个非常重要的光明的灯塔，因为呢，我非常钦佩师父呢，这个维新电视台呢可以讲这么久，讲这么丰富，而且都不打草稿的。各位都知道，我们要一个节目一定要有剧本，一定要编剧，一定要有内容。可是我看每次仔细观察师父上台麦克风一讲，可以大无其外，细无其内，可以这样讲。这个刚才师父开始说已经有33年了，而且刚才师父也已经开始说从用心看台湾一向走向所谓的天下一家亲。各位都知道，这个师父的用意就是说，我们不只在台湾立足，我们要跨出台湾经营两岸，而且是经营全世界。大家都觉得说我们台湾好像一个很小的地方，可是我每次常常跟学生讲，台湾是一个关键的国家，是一个桥梁的国家。台湾平安，两岸和平，天下才会太平。各位如果有了解整个国际局势的走向，就知道我们整个在全世界，我们前阵子刚好到日本，日本刚好通过所谓的安保法案。安保法案呢，不只在日本引起很大的争论，也引起中国跟日本又一个紧张的关系又开始。这个是我们维新圣教的天命，我们如何透过传播，如何透过观念的传递，把台湾这个自由民主的家园顾好，我们把整个中国大陆也希望带向一个所谓的自由和平幸福的家园，也希望通过整个两岸的和平，透过建构一个中华文化可以传播世界、领导世界的一个局面。台湾和平，两岸和平，世界才有和平。而我们维新圣教的本愿，也就是我们师父的本愿，天下太平，才有办法达到这个达到这个目标。再次恭喜我们我们的用心看台湾1000集的圆满庆祝。好，谢谢，谢谢各位。接下来我们请资深媒体人，也是维新圣教易经风水学院龙董江宏志先生。最敬爱的师父，在座各位的华讲师，各位贵宾，各位同修，大家好。很高兴今天来能够来参加这个盛会。维新电视台开播以来已经第6年了。据我知道，师父最少在这个电视台里头最少花了8亿、7亿，因为每一个要花1000万。所以这个电视台花这么多的经费，为了什么？为了让维新宗圣教道义，我们这个华童能够传播到每个家庭、每个人间、社会、整个国家，影响到世界的和平。维新电视台，刚才我们陈博士所说的没有错，是全世界唯一第一家易经风水专业的电视台，很了不起。这个电视台不是供传播，不是赚钱的单位的电视台，是完全是公益的电视台。所以能够维持这样子下去，延伸下来，不停的在播出，是不容易，不简单。我在台�湾电视公司民国67年进入新闻部以来，
在目前还是在基隆担任新闻记者工会的理事长，所以我先深深体会了解电视台不是这么容易好办，不是这么容易好办，不要说电视台，连报社就不好办，因为整个媒体整个大环境完全的是不一样。所以啊，维新电视尤其用心看台湾，能够播出1000集不断的，经过1000个日子里头继续不停在播出，我也跟各位相信一样是不容易的一个节目。所以目前呢，我们尤其我在基隆有听到很多的好朋友，怎么最近没有看到维新电视台的节目呢？为什么？因为我们维新电视台已经转播转到系统台不一样，在中华电视台。所以我在这里向各位报告，也向各位建议，回去以后我们的同修我们的学员说看不到，你就打电话跟你当地的电视台这个系统台跟他讲说，我们看不到哦，你赶快把这个信号接过来，我们才要继续看你的电视台，如果不要我要退台。 我想各位他一定会担心，所以啊，他会系统台会来跟我们台长商量，你给我们吃好不好，给我们继续给我们办这样好不好，这样啊我们是不是可以省掉很多的系统台的费用。所以在这里呢，我跟各位报告，回去广播赶快大家告诉大家，你去跟他说我不要看你的电视台啊，我要你如果不吃我要看中华电视台啊，他就吃这样好不好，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张宏志先生。接下来我们请维新圣教功德基金会秘书长暨天一道场主持圆道法师致贺词。我们首先今天有这个好姻缘同聚一堂来致贺我们维新圣教的成就。首先呢，我们要感恩感谢上天对我们维新圣教的肯定，我们所以一个教名会加上一个圣字，我们维新圣教的大殿也是叫做维新圣殿。大家同修，大家要感恩老天爷对维新圣教的对肯定，这是我们师尊师父领导有方啊，功德无量啊，阿弥陀佛。再来，维新圣教是伟大的圣教，任何事情上天的重责大任都要勇于承担，而且必定要成就。所以我们首先要感谢上天安排维新圣教的教主是无量寿妙住圣王禅老祖大天尊，还有感恩西方极乐世界教主阿弥陀佛及观世音菩萨啊，一位教主阿弥陀佛观世音菩萨真正对王禅老祖师尊非常了解非常肯定，也知道上天开会，也知道唯有王禅老祖导驾慈航啊，天下才能 太平，世界才能和平。尤其阿弥陀佛跟观世音菩萨最了解师尊师父的多伟大，所以我们在这里要感恩，我们有一位我们伟大的维新圣教教主无量寿妙智圣王禅老祖大天尊。同时我们在这里要特别感谢西方极乐世界教主阿弥陀佛啊，也感谢观世音菩萨。当下我们特别要再感谢维新圣教宗主上文谦禅师师父啊，也不辞辛苦，与我们的教主师尊天人合一啊，讲经说法，所谓何事？第一个就是要传授，当下已经有大成就的维新道藏啊。这是世界和平的一盏明灯，
而且为了养贤蓄才，培养我们维新弟子这么多，譬如师尊师父在共转天下太平法轮，要成就所有维新弟子成圣成贤，所以我们要感恩我们的师父啊，他非常辛苦啊，阿弥陀佛啊。在这里我们要跟师尊师父报告，所有维新弟子啊，这些师父有的已经达到21届了，所以20几年来师父养贤蓄才，让所有法界同声赞叹，所有维新弟子感恩再感恩，所有维新弟子一定会追随师尊师父，共转法轮永不退转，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所以当下我们同声来祝贺赞叹，我们维新圣教所有上天交代的工作一定会圆满达成，包括诵经法门要消灾化解，使天下早日太平，功德圆满，阿弥陀佛。接下来我们请维新圣教功德基金会副秘书长暨台北道场大安寺住持圆德法师致贺词。尊敬的师父，林部长以及夫人，陈博士，郑台长，恭喜你，还有江董事长，我们圆道法师、圆义法师，还有雅琪主播，在座的我们师训班的各位贤士同修、各位法师讲师，大家阿弥陀佛。我们师训班的各位同修，今天参加什么活动？念得很好，没有一字漏掉。所以啊，一个节目能够知道让师父这么欢喜心，那么的肯定，除了说用心，所有我们都是用心在经营，除了我们的台长还有我们的经理也主要就是主播雅琪师姐，这3年来她的努力，要访问这么多的善知识是多么不容易，尤其在对谈之中，我听到好多善知识告诉我说，这个李师姐啊，李主播啊，他问的事情都很到位，让他们能够尽情的来讲述他的心得、他的智慧供养。所以师父呢，这个节目定的就是用心看台湾。这个心呢，就是我们维新圣教最主要的，就是心的一个平衡点，也是代表光明与智慧。每个节目都是这么光明、这么有智慧，能够来完成。所以师父的大爱、师父的大智慧，我们有目共睹。感恩师父所有所定的每一个节目，一个开头就让我们觉得很温暖、很有信心、很光明。谢谢。那也特别也鼓励我们互相勉励我们师训班的各位同修，今天虽然是说是上课，其实这比上课更重要。师父邀请了部长、这达官显贵贵人以及善知识来为大家来开源，来做智慧的报告，让我们学习一个成就者他的风范、他的智慧、他的所有的付出，都是不是课本上能够看得到的，不是书本上能够写出来的，现场直接的转播，让你学到说话是怎么讲，他的风采、他的智慧、他的一切都是让我们可以学习的。尤其我相信今天呢，郑台长最快乐不要看干内裤带，今天就干内裤带呢，哈，因为节目受到师父的肯定，比师父给的赏金更觉得更安慰了那个你的工作团队呢，所有的成就，虽然师父一直讲到雅琪的优秀，但是他是目前的目前的功德了，那幕后的也很多，大
大家工作同仁，所以那个我们的张经理啦，就说啊，我如何来跟大家结缘呢？那时候我们郑台长就告诉我说，哎，师父都不爱娘了，啊，我爱情真多啦，安那我们的节目已经受到肯定，那个易经风水只有我们一家，全世界就只有我们一家，所以很多想要仰仗我们这个节目来做广告啦。那郑台长就跟他师父说，哎呦，哪一个人呐、啊，都可以说要我们脱播来做广告，师父有没有答应？好像不要钱呢，又很欠钱呢，所以郑台长就跟我说：“书都不爱钱啦，啊，不要钱嘛，有啦，真济人要来节目，要来可能来咱家做，要那个节目会哈。所以真济电视台嘛，维持那个江董事长都在嘛，真济趁钱嘛是人来做节目广告嘛。师父讲买啦买啦，咱吼散散本定的啦，所以咱嘛真本定呢，六年安尼散散啊过啦，还是继续啊，所以哈、哦，那这一次呢，张经理也很感谢了。我讲你行出来了，每一个同修跟知影讲，咱团队努力，团队辛苦，啊，混一个月讲破病十天啦，啊，最后爱个训练啦。听说艰苦十天啊，未平平啦，因为从早上哈、哦、工作安排好，就到各道场去。各道场回到家里，员工拢半暝三更啦，还有很多的工作要考量，所以圆道法师讲：“哎、欸，唔通做傲少年呢，你是那个也是我们维新电视台的主要的台柱呢，你一定要勇敢起来了。”所以那个爱个赞叹张经理，你多，你看师傅的辛苦，师傅的付出啦，我们还达不到他一点点呢，唔通破病，爱健康吼，师傅个术后会健康来嘿吼，哎。我们节目呢会越做越好，而且大家的肯定。再来呢，师父，我们拢大家知影嘛，无才难行道，啊，靠着大家的支持啦。所以我还是请大家，咱努力啊，打拼，属龙共享，各人各就本位，好好来做，合家平安，啊，大赚钱，啊，赚钱就来爱来关怀咱维新电视台啦，嘿，哦，咱经营得非常好啦。啊，这一次哈、哦，那个张经理到各道场、各教室去，受到真侪大家热爱啊，弄个安尼拍手了后咧，大家拢有关啦，是不是安尼？有啦吼，啊谢谢啦哈，安尼这个最重要的啦啊，所以是请大家把功德基金会哈，都是我们都是在拥护所有我们的活动啦，请咱大家认真拍拼来赚钱啊，来做一个大功德主，安尼唔得好不好？好，谢谢。